请收看慧律法师博学讲座。像我姐夫接近80岁了，干警察的，那心很正，人也很好啊，人也非常的好。他常常讲，我一辈子不做亏心事，半夜啊敲门心不惊。好了，没错，姐夫人很好，但是他也不反对我大姐学佛。那现在得大肠癌了，也开过一次刀，肿瘤太大，要化疗也没办法，肿瘤太大，不化疗，最近几天又开始痛，然后开始又要去扫描那个肿瘤，用电疗的让它小一点，80岁了也没体力了。这几天我看到那个相片了，眼睛都凹进去了，也没体力，也完全瘦的不成人形。好，就以这个例子来讲，这突然之间一个那么好的人，为这个社会付出这样子那么正派的人，现在80岁，因为没学佛碰到了病苦，你说他怎么放下我执我见我相啊？学佛越早越好，最好是年轻人知识分子，那就更好，对，更好，因为他来日方长。所以相处要和软，要无争，要无为。我们学佛能够提早就知道真理，像我姐夫这样子，你说他要怎么样解脱？不过他也不错，他已经交代我大姐了，如果我走的话，请慧律法师帮我处理处理。慧律法师就是我，我就叫做慧律法师。还好有这个小舅子能帮得上忙，要不然说他一辈子怎么办？突然之间碰到这么重大的挫折，你叫他怎么放得下？